霞妹妹，你抽空也去荣关园坐坐。如今我又搬过去了，过些日子宝琴也就回来了，大家在一起热闹热闹。好啊。对，你们要玩什么呀？还是我做东。真希望啊，还有那样的日子。那，两位姐姐请上轿吧。镇夏，你听我跟你说，虽说王爷答应帮着找人，可我心里其实明镜似的。荣哥不会在别处，他一定就藏在你家的王府里。不会吧？这荣哥我认得，可在府里我从来没见过他。你信我的没错，多留个心眼。起驾！走，咱们上那边走走。荣哥就藏身在李王府，你真这么想？还不光是这个，跟王爷说了这么半天话，我敢断定一件事儿。荣哥不仅藏在他的王府里，还就是王爷把他给藏起来的。可是咱们没有证据啊！哼，我这双眼睛毒着呢。跟你说吧，这位王爷可是个不简单的主，不像那些皇亲国戚，个个都是花花公子。他可不是，他肚子里有货，是个大人物。可是，他为何会藏匿荣哥呢？难道就是为了那笔李家罪产？那可不是一点银子，那是40万两啊！就他这样的王府，能盖这个数，2个呢。李王爷若真需要这笔钱，恐怕不是我。快点！快点让！救命啊！是荣哥，快停轿！停轿！救命啊！荣哥！荣哥！二婶，快救我！二婶，快来！不要杀我！荣哥！二婶救我呀！二婶！荣哥！凤姐姐，咱们走吧。不能走，他要是死了，我们就全完了。你别杀我！求你别杀我！荣哥，凤姐姐，咱们快走！荣哥，你不能！凤姐姐，凤姐姐，咱们快走！快走吧，凤姐姐，快走！起轿！起轿！撤！老天爷！凤姐姐，别哭了。这可怎么好？咱们再想想办法，啊！少奶奶，过了这道门就是后园了，去看看。您慢着走，慢点啊。没事。今晚这月亮真好，你陪我走走吧。是。少奶奶，救命啊！来人，救救我！去看看。这里怕是很少有人来，你瞧瞧这花草，都荒成这样了。少奶奶，咱们回去吧。你个臭丫头，我都没说怕，你怕什么？我不是怕，我是说要来，咱们白天来。救命啊！少奶奶，你听啊，还真是有鬼啊！少奶奶，别去啊！你怕呀？你就在这等着，啊！少奶奶，
放我出去啊！这什么人啊？怎么会关在这儿啊？开门呐！是哪个？是王爷吗？是我家少奶奶，快开门！少奶奶，陈贝里爷家的少福晋，快开门吧！啊，少福晋，少奶奶，你快放我出去！快放我出去吧，少奶奶，我求求你了啊！你是谁呀？我是荣哥啊，少奶奶，你该认得我的。荣哥？对，我是荣哥赵荣，顺公府的赵荣啊，少奶奶，你见过我，你认得我，你快来放了我呀！他真的在这儿啊？哎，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你为何会在这儿啊？少奶奶，你放我出去，我会跟你说明白的。你们要干什么？放我出去！少奶奶，这地方您不该来呀。这是什么地方啊？哎，这屋子里的人，他说他是荣哥。什么荣哥啊？他真是荣哥吗？您听错了，少奶奶，这不是什么荣哥，那是关在咱府里的一个疯子，说的都是疯话。别打我！别打啊！您听到了吧？疯子。别打王爷，办好了。啊！哎，这荣哥，不，这屋子里的人，他怎么了？他怎么不说话了？他说话说累了呀，也该歇歇了。少奶奶，请吧。少奶奶，请。少奶奶，请吧。追来了！他们追来了！凤姐姐，凤姐姐，凤姐姐没事的，他们就没追咱们啊，没追来。可是这到底为什么呢？若是真想追杀咱们，定能追得上。还真是奇怪，他们为何没追我们？或者，他们只是追杀荣哥？可咱俩是目击证人呐。是啊。除非什么？除非他们的目的就是想让咱们看到。可为什么呢？凤姐姐，如果你亲眼看到荣哥死了，还会再去闹吗？回去，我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回头，回去，快回去！你来照着点，好像是这儿啊。我记得也是。哎，照着点，看，这里的草都被压倒了。可是，没有一点血迹。难道不是这儿？不。就是这儿，可应该有血，是不是？是啊，咱们看得真真的。怪了，还真是怪了。不可能没有血，绝对不可能。那就是演戏。阿玛，儿媳有话跟您说。儿媳有些事不明白。少奶奶，王爷怕是累了，有什么话，明儿个再说吧。啊，请。那，儿媳明天一早就去请叶阿玛。
少奶奶请。都听着，王爷有命，此宅即日禁闭。少奶奶要做什么，必须得先请示王爷，听明白了没有？明白。开门呐！你们为什么要禁闭我？少奶奶，开门！别这样，少奶奶，开门呐！阿玛，你为什么要禁闭儿媳？为什么？妹妹，奶奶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梅姐姐，是咱阿玛，她禁闭了我，不让我出去了。那我呢？也不让我出去了吗？我不知道。开门！我是小姨的侧福晋，开门呐！侧福晋，我问你，阿玛没让我也禁足吧？王爷没说侧福晋可以外出。那就好，关门吧。妹妹，快跟我说说，阿玛为什么要禁你的足？究竟出了什么事儿啊？圣旨下，赵天佑接旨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前旨追缴李家罪产，嫌犯五品龙禁卫赵荣逃匿不见，日久无功。顺公府世袭3品威烈将军赵天佑乃赵荣之父，并为灵尊诏旨，携子归案。其不知乎？亦或有意匿藏乎？召大理寺即日查封顺公府，搜查疑犯及罪产，盘点家产，以待后旨。钦此。臣领旨谢恩。尤大爷，皇上的意思，我想您应该明白了吧？明白，明白。这是其实就2条，其一，即日起贵府被查封了。所谓查封，其实就是封查。贵府的财产先要封起来，一笔一笔的盘点入账。右大爷不必慌，查封，并不是查抄嘛。封起来入账的贵府财产还是你家的，朝廷并未抄没，只是这查封的过程，会搞得贵府人人不能随意出入，给右大爷您造成了许多的不便，还望您多多见谅。京城大人如此关照，卑职感激不尽。可这圣谕里边还有这么一个意思，就是那4个字。以待后旨。本官是这么想的，咱们查封期间呢，若是嫌犯赵荣自首了，或者右大爷大义灭亲，带着自己的儿子来投案，且缴出了藏匿的李家罪产，那么本官猜想，这皇上给右大爷的后旨不仅不会再怪罪，还会有大大的恩赏。那如果不是这样，这封也封了，查也查了，嫌犯还是拒不归案，那皇上的后旨恐怕就不那么客气了。本官想啊，恐怕皇上就会改一个字，把查封改为查抄。有大爷，这一字之差，您不会不明白这意味着什么吧？是，卑职懂，懂就好。立刻查封顺公府，任何人不得再随意出入。遵命。二奶奶，薛姑娘，乱了，顺公府那边全乱了，抄家了？那倒不是，听说是查封，不能进也不能出。那要出去办事怎么办啊？要进出都有京堂大人许可。那咱们这边怎么样啊？有些骚动，可还算好。幸亏那天薛姑娘把人心给稳住了。到这个节骨眼上，大老爷大太太怕是指不上了，咱也只好先这么守着，等着二老爷二太太回来吧。魏大爷，小爷回来了。打开。
打开！就这些，就这些，有点意思。是。什么？你说她是谁？是个女的，说是朱大奶奶。哦，原来是她呀。要不，小的就说老爷不在。啊，不，你把她带进来。是。请。给敬堂大人请安。免礼免礼免礼。周大奶奶，快请坐。多谢敬堂大人。请坐，请。敬堂大人，有点事情，要给您添麻烦了。哎呦，朱大奶奶，这是哪里话嘛？赵大人是本官的恩师，赵大人的事，赵大人家里人的事，那就是本官自己的事。公公也常说，他那么多的同年同僚，只有敬堂大人您是最靠得住的。哎呀，赵大人夸奖了。朱大奶奶，您果真是有事吗？是。那就请讲，只要本官能办得到。那边果真给封了？是，已经奉上谕查封了。真是家门不幸。是啊，确实不幸啊。这抚顺两府其实就是一个府，说白了其实就是一家。我真是很怕，我真的害怕。这有赵大人在，又有贤德妃在宫里头，皇上正荣宠着。顺府这边毕竟不同于赵府，硬朗的多了。一荣俱荣，一损俱损，怕是都脱不了干系。朱大奶奶，你在说什么呀？树到猢狲散，害虫太多，就是树再大，也有给蛀空的一天。什么大树啊？敬堂大人，您是知道的，我是个苦命的人。哦，是啊，我早就听说朱大奶奶守寡多年，确实不幸。哎，但这也是很让人钦佩的呀。敬堂大人不知道，那都是16年前的事。我的兰儿才刚刚出生，我的夫君他就没了。哎呀，朱大奶奶，你别难过呀！哎，别难过，请节哀。当时我的公公婆婆都说我可以再嫁的，可是我不啊，不，我就是一个人受再多的苦，再多的累，也要把兰儿拉扯大。朱大奶奶，你这不是做到了吗？哎，兰儿呢？她长大了吧？已经到了能科举容身的年龄。我这个当母亲的，真是感到太欣慰了。哎呀，是，朱大奶奶了不起，真的是了不起啊！可这是敬堂大人说的，我倒没觉得有什么了不起的。哎，此事不可低估，为夫守贞，为家持节，孝敬公婆，养子成才，此等忠孝节义，
若是给当今皇上知道了，那是定要亲赐一块贞节牌坊的。真能这样？哦，呵呵，朱大奶奶，您是为了这事儿来的？圣上，若是真能亲赐贞节牌坊，我也算朕不枉受了这么多年的苦楚。朱大奶奶放心吧，即使把这事儿说到本官这里了，本官就上奏皇上，为你请一块贞节牌坊来。多谢景堂大人。朱大奶奶客气了。我原以为府公府里最有本事的应该是梁二奶奶，今日我才知道，这未雨绸缪、深谋远虑，哪一个也比不上朱大奶奶。小爷，小爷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等我和狄福晋回来再说。小爷，事情很急。我和霞儿的事情也很急。小爷，这事情不仅急，也很大。那也得等等。比天还大。小爷，你跟我来。是，小爷。霞儿，就是这儿吗？就是这儿。打开它。贝勒爷，这……打开它！走。就是这个庭院，就是那间房，荣哥一定关在那儿。这人呢？我绝对没记错，荣哥就关在这个屋子里。那天晚上，咱阿玛也在这庭院外头。霞儿，你先别着急，这件事情交给我，你先回家去，我去见阿玛。来啦！哟，是金堂大人，给大人请安。哎，免了免了。哼，本官是刚刚办完了公务，来这里，想与你家姑娘聊聊天。这个真不巧，我们家姑娘去云翠庵了。云翠庵？就在那边，过了翠烟桥就到了。哦。要不大人请进来等等。既然是到了荣官园，不妨就一个人走走。那，大人走好。啊，好。来了，陈儿。阿玛，为何要把赵府的荣哥囚禁在咱们府上？你这趟差事办得很好啊。还有，为何不许霞儿出入？你知道，咱们正在做的这件大事，容不得有一丁点的差池。阿玛，难道说霞儿惹出了什么祸事吗？那倒没有，他看到了不该看的东西。不该看的东西，荣哥。阿玛的意思是，不许霞儿把荣哥在咱们府上的事儿说出去。原是不想告诉你，免你悬心。皇上名誉追缴的那笔李家罪产，其实在我手里。什么？是荣哥先拿到手，立刻便转交给我。阿玛，听说那是一笔40万两银子的巨款呢。所以才与你这么大手大脚买那批军火，300门红衣大炮啊！原来
那笔购买军火的款项，就是李家最差。我第一次见到红衣大炮，还是当年跟着圣祖康熙一爷远征西陲的时候。呵，那家伙，炮声一响，从那以后我就再也忘不掉了。什么叫所向披靡？红衣大炮所到之处，没有任何东西可以抵挡它。后来，圣祖康熙爷一死，咱们家就出事了。你祖父和我，全都被剥夺了做皇帝的资格。当时我就想啊，就这样吧。可我还记得你祖父临死时对我说：“希儿，咱们不抢人家的东西，可咱得把丢掉的东西给拿回来吧。可怎么拿回来呀？人家是皇帝，从皇帝手里要皇位，比虎口夺食还要难呐。”哎呀，我早就听说住持这里的茶天下第一，今日我可是有福了，有福了。老师这么忙，难得有这份清闲。你是不知道啊，自从我不得已进了官场，我便时时提醒自己，一定不能忙中有错。所以越是忙啊，我越是要好好的静一静。原来，老师修身养性的功夫越发好了。哎呀，住持这茶，尚未品之，已是满室飘香啊！哎，你刚才说起修身二字，方才见到你家里一个人，我是不如他呀。齐姐姐，我老师很是自谦。金堂大人，请。哎呀，好香，真是好香啊！嗯，了不得，这是了不得呀！哎，好茶，这是好茶呀！嗯。细嚼花须，味异常。新芽一宿，夜间藏。哎，我记得这个好像是那谁写的那个诗。烧金腊雪，清鸡瘦，玄德春雷发地狂。哎，这首诗的意思写的是：开落空山，谁比树？蒸烹来岁，最先尝。哎，你们俩都不要告诉我，让我好好想一想。我记得这好像是谁写的那个茶诗。枯枝叶映天真在，踏遍牛羊未改香。哎呀，这个怎么，老师可想起来了吗？哎呦，我是在官场浸润日久，没得这种清纯啦。这是苏辙的茶诗。哎呦，瞧我这脑子，真是不行了，不行了，不行了。可到我齐姐姐暗中品茶的，原是无师不得入的。那我是虽无品茶之资，倒是有品茶之福。哎呀，我真是有福了。住持不会怪我吧？茶爽添诗句，天清迎道心。只留鹤一枝，此外是空灵。这首诗可就深了。不是深，倒是空。除了茶道，心无旁骛，管他来的是谁，其实都不在眼里。哎呦，这不是目中无人了吗？茶人入了茶道，却是只有道，没有人。深，不，是空，真是空。荣哥给咱们家拿来的那笔李家最产，
当时那笔银子，在我眼里就不是钱，而是红夷大炮。这你就明白了吧？这件事丝毫不能透露出去。我可不能让咱们预备了这么多年的大事，让人一点疏忽给搅了，弄得前功尽弃。儿子记得阿美说过，当今皇帝有可能把皇位禅让给阿玛。禅让？可那个禅让的条件，你总还知道吧？儿子知道。很可笑的一个条件。真不知当初我如何会应允呢？哼，阿玛，也许皇上是为了大局，也许他是对他的地位不是那么舍不得。晨儿，千万不可存着这种妄想。咱们要他割舍的，不是财产，不是女人，而是天下唯一至高无上的皇位。不要说那个他曾经应允的条件很难达成，就是皇天佑我，那条件成了，他也不会割，不会舍。咱们要把皇位拿到手，只能争，只能抢。阿玛，那您打算如何处置荣格呢？他如今在一个更隐秘的地方，他是咱们这件大事业的功臣，他只要不逃不闹，开国功臣非他莫属。可他若是要逃要闹，那就另当别论了。至于霞儿，你既是不想让他不自在，那你就不能纵容他。荣哥的事儿，他绝对不能对外人透出一丝口风，如若不然，你可别怪我不把她当儿媳看待。儿子知道了，我这就去跟他说。不是说，是警告。儿子照办。王爷，只要霞儿跟外人接触，就要给我盯住了。是。对了，方才老师自谦，说我家里有个人修身修得好。哦，对，我差点忘了说了，你猜这个人是谁？她就是贵府的朱大奶奶。怎么，老师佩服她？佩服，我很是佩服啊。你猜她为何请求见我？为何？她请我上奏皇上，为她请块贞节牌坊。什么？了不得，此人真是了不得呀！大嫂守寡多年，自是贞洁，请求表彰罢了。你满腹经纶，却不如他看得深远。他这是未雨绸缪。难不成那贞节牌坊能来避雨？你这话说对了。这朱大奶奶看到了赵府未来的风雨，一旦真有那么一天，这块贞节牌坊就是她遮风挡雨的安全伞。可是，一块贞节牌坊能做什么？假设，一旦龙颜大怒，圣谕查抄贵府，抄没家产，发卖眷口，其状惨不忍睹。到那时，贵府除了朱大奶奶，恐怕无一人可以幸免。他为何可以免罪？确切地说，是抵罪。本朝律法如此。朱大奶奶正是利用了这一点。真没想到，大嫂子还有这等心机。一局输赢，料不知。香消茶尽，上春寻。欲知幕下兴衰照，
须问旁观，冷眼人。这诗写得好。所以一旦风吹草动，别个我或许管不得，可你们两个，我一定会细心关照的。启禀惊堂大人，府公府来人有请尊驾，说是二老爷回来了，请惊堂大人去议事。哎，那宝琴也回来了吧？这个来人没说。那我该回去了。哎，齐姐姐，我先走了。哎，老师不走吗？哦，走，恩师召唤，我是一刻耽误不得。叨扰主持了。惊堂大人走好。扔到外头去。哎，贝勒爷，回来啦。咱阿玛怎么说的？这件事你不要再理睬了。我是问荣哥的事儿，怎么一会儿有，一会儿又没了？我是说这件事儿，你以后不必再问了。怎么，这家里见鬼了，连问问都不行啊？我说不行，就是不行。我就知道我不是你满意的，所以才这样欺负我。若是在这屋里的不是我，是你那个青梅竹马的齐玉姐姐，你会怎样？你还会像那样跟我说话吗？我就知道我不是你满意的，所以才这样欺负我。若是在这屋里的不是我，是你那个青梅竹马的齐玉姐姐，你会怎样？你还会像那样跟我说话吗？香儿，是我不好，我不该这样跟你高声说话。可是你该记得，我跟你说过我小时候的事儿。不就是你们整天在一起的事儿吗？我说的不是那件事，我说的是有人抢了咱们家太子爷爷的皇位，实际上那就等于是剥夺了咱们阿玛的皇位继承权。我当然记得，就是因为这个，你才流落街头，才跟那个齐玉姐姐在一起厮混了好几年。你应该知道，阿玛如今正在筹划的事情跟这皇位有关系，所以不得不慎重。可我也没把你们过去的事儿太放在心上啊。自从我跟了你，我就没去问过他什么。我要跟你说的这件事儿，比我跟齐玉过去的事儿那是重要的多。是不是我耽误了你们？若不是我，说不定齐玉姐姐已经还俗了。这屋里头住着的，可就不是我，都是她了。我的姑奶奶，我跟你说的是这个，你倒跟我说的是那个。这个那个，还不都是一回事吗？好，好，好，都是一回事，行了吧？你说什么？不是你说这是一回事吗？只许我说，不许你说。好，好，好，只许你说，不许我说。哎，那你说，我该说什么？这两件事吗？谁当皇帝的那一件，爱谁谁，我可管不着。可这屋里的女主人，我要你说，
不准再有第二个。自从有了你，我已不做第二人相。你胡说，我不信。你连想都不想。这个有的时候偶尔吧，也想一想。你想什么？不是，我就是想啊，祁煜这些年是如何过来的。其实我知道，人这一辈子最放不下一个情字。你想的这个，若是有了机会，我帮你问问他。哎呦，哎，恩师啊，对不住啊，真是对不住啊！惊堂大人，一到家就来讨扰，还请见谅。哎，可查封顺公府的事情……哦，恩师，您先请坐。啊，您先坐。好。恩师啊，容学生给您慢慢道来。哎，其实别的都好说，追缴李家罪产，日久无功，皇上等不及了。而且皇上的查封圣谕，已然是皇恩浩荡。就算不走查封这一步，一下子就来个查抄，也是臣下罪有应得。哎呀，恩师啊，恩师能这么想，皇上的一番苦心可就有了着落。皇上的苦心？是这样的，学生承旨之时，除了那道查封顺府的明发上谕，皇上还有一道口谕。口谕？哦，就是讲给恩师的。啊！微臣领旨。皇上是这么说的：赵氏妃，你若是见到赵府，你就告诉他，查封顺府，朕乃一秉大功，还望他能体察朕的一番苦心。没了？没了。哦，臣领旨谢恩。哎呀，苦心。可皇上的苦心究竟是什么？惊堂大人可有体会啊？哎呦，恩师啊，这皇上圣谕微言大义，学生还真是略显愚钝。4个字，大功，皇上做了，查封了顺公府。苦心，皇上未明其意，可皇上认定微臣能够体察。哦，是啊，恩师，学生也是想来想去，也就想到了这些。啊，那成教了，告辞。恩师走好。好。这位赵大人，还真得是走好才好。有贤德妃在后宫撑持着，皇上再来一次一秉大功，也并不是那么容易。那贤德妃究竟是个常数，还是有可能成为一个变数呢？你说呢？贝勒爷、少奶奶，侧福晋求见。让他进来吧。是。给小爷少奶奶请安。姐姐免礼，快请坐。谢少奶奶。小爷，我有话要说。那就说吧。请小爷一步。你看你，霞儿又不是外人，
贝勒爷，既然梅轩姐姐有私房话要跟你说，你还是过去吧。那我过去一下。我这里是阎王殿吗？不是吗？你看你急什么？我总要做个样子嘛。可你在我这里什么样子也没做过。你这里吗？你住口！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我实际不是你的侧福晋，我不过只是个说法而已。可这个说法别人知道吗？你的嫡福晋知道吗？他们是怎样看待你我的关系的？你知道吗？你在乎吗？看起来你是很在乎啊。我是在乎，我在你眼里还不如府上的奴才和丫鬟。就算我只是个说法，阿玛跟前、嫡福晋那里，你总该给我留个面子吧？可你倒好，我这里你来也不来。自从嫡福晋娶进门，我这里你一次也没来过。他知道我只是个说法吗？他会怎么看我？好好好，是我疏忽了，是我不对。你看，我以后常来就是。来了又怎样？你不过就是说事，对我总是冷冷的，像一块冰。像一块冰吗？那我以后再也不像一块冰了，我就像个火炉子，天天烤着你，这样行了吧？你少哄我。好了好了，我知道，你说要跟我说事儿，一定是有10万火急的事要跟我说，啊，要不然你也不会这么3番5次的烦我。谁烦你了？才不是我烦你。嘘。是皇上发火了。为什么？还能为什么呀？皇上要咱们办的事情，咱们日久无功。王善满跟我说，小皇子在宫里头差点出了大事，皇上震怒，竟然叫出了你的真名，命你务必查出宫里的内鬼究竟是谁。可你那时正在南下，我只好等你回来再跟你说。说起来，确实我无能。皇上说，日久无功，讲的也是实情。我来郑家庄已经3年多了，后来找了个名目让你过来帮我，到如今呢，也有1年之久了。我也没用，更不能怪你。当初谋划此事，千头万绪，细细斟酌，以为该想到的全都想到了，绝技万无一失。不料千算万算，还是少算了一层。哪一层？这李亲王爷这般算计，就是没有算到这李亲王爷能否毫无保留地真正相信我。毫无保留？只要王爷认定我是他的亲生儿子，就一定任何事都不会瞒我，甚至越是机密的事情，越会交给我去办。难道王爷怀疑你的真实身份？他没有证据，他不敢怀疑，可又不放心，所以他不能冒这个险。你千万不要忘记，那可是一个生死攸关的机密，他不能让我知晓。可皇上要的就是这个呀。这样吧，咱们今天到善本书房碰一次头，啊，咱们无论如何要研究出一个章程来。你先去。那好，那我先去。姑娘，还是歇歇吧，二爷准是有事儿耽搁了。以前每回他出去回来，头一件事就是到我这儿。
这回他就变了也说不定啊。你个死丫头，他如何会变？你说他会变什么？谁知他会变什么呀？可这人呐，他总是会变的呀。千变万变都不怕，就怕他会变心。他不来算了，我去找他。哎，走，姑娘。母亲，您就让我出去一会儿吧，啊？不行，老爷不让你出去，让你在这儿等着。这节骨眼上，你得懂事儿。这挨得上吗？哎，凤姐姐，您帮我说说嘛。薛姐姐，你也帮帮我。说说倒不打紧，可你得先说说，这么猴急的要出去，是去做什么呀？这凤姐姐好坏啊！我这么着急，你还不知道啊？可我真不知道啊。我也不知道。薛姐姐，我看你整天跟着凤姐姐做事，你也学坏了。我学好学坏事小，跟你也不相干。倒是你那整天揪心扯肺的好妹妹，到了眼前还是见不着。唉，这事情可就大了哟。真真儿薛姑娘的这张嘴呀，比那林妹妹可是丝毫不差。不知日后哪个做了秦二奶奶，我这秦兄弟更是有福气些啊。凤姐姐可千万别这么说，人家秦儿、平儿是前缘有定的，更有老祖宗生前的话在那儿管着。我算什么？跟人家是丝毫不沾边的。哎呦，我的老天爷，我不过是开玩笑嘛。哎呀，姑娘说的那意思，我可是没有。我知道凤姐姐爱开玩笑，可今日这种玩笑，凤姐姐开的，我却受不得。老爷，哎，怎么样啊？爹，赵氏妃说什么？啊，坐吧，都坐吧。哎，原来就像我猜多的，皇上查封了顺公府，是出于公心；魏连带我辅公府是出于私心。皇上说，他这是苦心。咱们都要感恩戴德。那咱们该怎么办？这还用想吗？当然是快些把罪产查到，上交朝廷。是。当务之急是继续查下去，还是凑出些家产先变卖了？虽是杯水车薪，可有一点水，总可以抵一点债，也让皇上和朝廷看到老爷的诚心。君儿说得好。问题是，既是杯水车薪，到底是泼一半留一半的好，还是把一杯水全都留起来，以备最坏的打算？这话就更加说得远，说得深了。其实，有些事情我也未能知悉根底，所以有些事情还要知道的多些，才好做决定。莲儿让凤丫头受了大委屈，这原本是要解决的头等大事，现在看来也得先放一放，等咱家把这次的险关给渡过去，我和太太会给你做主。我的事儿不算什么，家里的事儿才是大事儿。老爷太太不必为我操心。哎呀，凤丫头，你是有心胸的人，日后我会为你争，不会让你吃亏。哎呀，前些日子你和君儿见到荣哥的事儿，就是今日要处置的。我在路上便已派人打探着，听说陈贝勒也回来了。宝琴，你在金陵那边看到的那件事情，也要弄个明白。是。啊，我看这么着，宝琴
和君儿走一趟郑家庄，把跟那边相关的事情全都问个明白。我知道宝琴回到家还没歇着，我也一样。可咱们要办的事情很是要紧，你和君儿去郑家庄，我去宫里。英哥，就在轿子里歇歇好了。咱们走吧。是。还是凤丫头守家，等我回来再做决定。是。吩咐下去，备轿。是，给老爷备轿。明爷，明爷，二爷，二爷，快点派个妥帖的小厮去告诉我林妹妹，说我这会儿不得闲，得到晚上才能看她。啊，快备2等轿子啊！是。出去这么多日子，秦二爷和林姑娘还没有见面，就与薛姑娘一起出去办事了，这叫什么事儿嘛？我可跟你说啊，你别拿这不当回事儿。哎，如今啊，不比以前，再没有老祖宗给你撑腰做主，一旦有个闪失，什么闪失不闪失的，闪什么，又失什么？你这些话也只能在屋里说说，到外头嚼舌头，岂不让人家笑话？哎，姑娘，这话我不跟你说，又有哪个能跟你说呀？哎呦，侧福晋，您出去了啊？善本书房那边小爷爷的书又到了，我得赶紧去给他取。啊。侧福晋，走好。贝勒爷，你到门口去，问贝勒爷去哪儿，问他要不要备轿子。是。贝勒爷要出去啊？要不奴才给您备轿子？不必了，我就是去善本书房取一套书。是。咱们3个都不是做卧底、做细作的材料，所以才这么无能。是那等材料又能怎么样？他们没有小爷和王爷这层关系，弄不好连王府的大门都进不了。当初皇上和我也正是因为这层关系，以为要查出宫里的内鬼，原不该是这么难的事情。也难怪，王爷成败之关键全在这个内鬼，他不能不守口如瓶。可如今皇上着急了，咱们倒好，还是束手无策。谁说咱们束手无策了？如今只能破釜沉舟，孤注一掷了。小爷，你可不能胡来啊！你不用担心，我自有分寸。不过，我所以冒这么大的风险，把你们俩召集在一起，就是要告诉你们，我要做的事情，我预计不会有什么风险，但是也难保会有不测之处。如果真如此，王爷问起来，你们2个就按咱们先前约定好的回应。什么不测之处？不怕一万就怕万一。万一王爷不仅是怀疑我，还要把我抓起来审问。什么？啊！若真是如此的话，你们2个要赶紧离开郑家庄，直接去皇宫，直接向皇上禀问。小爷，你到底要做什么？我要跟阿玛请命，我进宫去，亲手做这件事情。什么？两个人都去了善本书房。是啊，奴才亲眼看到，也是亲耳听到的。一个前脚走，一个后脚跟。2个人都说要去善本书房取书，是不大对呀。是啊，这还有更奇怪的呢。小爷和侧福晋都说去善本书房取书，可是呢，奴才我听得真真的，这侧福晋他就是为小爷去取书的。你想如何处置？他们去做什么，奴才手里还没证据。
所以小爷和侧福晋目前还不能抓。不过，善本书房那个老板，倒可以先抓来审审。那还不是跟沈琛儿、轩儿一样的？他们会很不高兴的。哎，王爷，王爷要办的事儿现在正在这节骨眼上，千万不能出事儿啊！您现在不能考虑小爷和侧福晋到底高不高兴。王爷，这大局当前，千万不能儿女情长。可我是他们的阿玛，不能伤了亲情。我先问问成儿，若确实可以，再抓人也不迟。是。禀王爷，赵府那边的秦二爷、薛姑娘一起来了，小爷吩咐晚膳时请他们吃肉。行，是。如今的赵府，逼着我唯恐不及，现在倒让两个晚辈来，定然是为了赵荣的事情。他们找不到赵荣，他们的头上就顶着个被查抄的罪名。吃肉的时候倒是可以盯着点。好，看他们说些什么。是。煮好了。来，真备了，真备了。煮好了，客气什么呀？都坐下吧。好。贝勒爷已经准备好了啊。上菜。你要再不来呀，可就要罚酒了。跟你说呀，薛姐姐，自从贝勒爷在这儿请我吃过一回肉，哎呦，我就老想着这一口，真是好吃。别的吃什么都不香了。看你馋的这样，恐怕还真是好吃的东西呢。这日常里啊，还真是不准女人上这台面呢。其实啊，这是他们男人最喜欢的。近日拉上我们呀，好像是沾了他们的光啊。我还真不知道该怎么吃呢。哎呀，待会儿我怎么吃，你跟着我吃就是了。今天啊，特别破例大开肉席，就是为了答谢我和枕霞的两位大媒啊。原来是为了这个，那可就不敢当了。其实啊，两位的大媒自是另有其人，我哪里敢鞠躬啊？薛姐姐，你可千万别这么说。大婚那天，我是从薛姐姐家出门子的，每每想到这儿，我就觉得薛姐姐不是我的媒人，倒就像是我的娘家亲人。来，薛姐姐，我敬你。都说好事多磨，可谁能想得到，竟应在霞妹妹的身上。今日既然妹妹说我是你的亲人，那我自然就是了。啊，你们不是媒人就是亲人，那我呢？你还用说吗？你呀，是我的爱哥哥。这倒是，我是你的爱哥哥，这个呀，谁都抢不走。抢不走，抢不走！来，干了这一杯。我这个人啊，别的本事没有，就有女人缘。秦兄弟，还记得这个肉怎么吃吗？当然记得了。来来来，吃肉吃肉。来蘸点料，这酱高丽脂啊，清一清，就全是酱味了。来，那肉蘸了料吃。啊，秦兄弟，还真是好吃啊。这个呀是他们满人的风味，这和咱们的京师涮肉略有不同。这可比涮肉好吃多了。南边就没有这个。这次回金陵啊，可把我馋坏了。哎，对了，陈贝勒，你买那么些大炮，皇上准了吗？大炮？你去买大炮了？钱二爷真是不简单呐，打探这么大的事情，装得这么漫不经心，我还真是没有想到。你长本事了啊！这是家父让我问的，我本不想问的。贝勒爷，我二哥哥不是你说的那种人，他哪有那么多鬼心眼子啊？我比你更小的秦兄弟是什么样的人？秦兄弟，既然你问了，我这就告诉你，你回去啊，跟令尊大人这样说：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率土之滨莫非王臣。但凡是皇上御明禁止的事情，若是有人竟然做了出来，还未被追究，
那么就请令尊好好的想一想，没有皇上的诏谕，哪个敢冒天下之大不韪呢？明白了。其实啊，他一点儿也没明白。可贝勒爷这么一说，他回去倒是有话可说了。哎，二哥哥，那贝勒爷交给你的回话，你看行吗？若是不合老爷的意，回头啊，你又要挨老爷的教训了。行，我看这么说行啊。其实这么着，我也借这个热乎劲儿跟你们说件事儿，了当下酒助兴了。好啊，薛姐姐说事儿啊，那肯定有趣儿。岂止是有趣儿啊，简直是不可思议。霞妹妹，你可还记得我和凤姐姐来的那一天？记得啊，我当然记得。就在我和凤姐姐回去的路上，你们猜，我们看到谁了？谁呀？顺公府的荣哥。荣哥？这不可能啊！荣哥不是在……哎呦，怎么了？没什么，可能是刚才的那口酒辣了我一下子。哎，薛姐姐，那你接着说。当时啊，我跟凤姐姐都吓坏了，可更吓人的事情还在后头。王爷果然圣明，这赵府来人要打探的，还真是王爷担忧的那2件事。他们打探什么我不管，陈儿和霞儿如何回应，要一字不差的向我禀报。王爷放心，膳房的总管就在那儿盯着呢。从山本书房那边，陈儿和轩儿是一块儿回来的，还是先后回来的？是小爷先回来的，过了好一会儿，这侧福晋才回来，而且那套书是在侧福晋手里头。送走了赵府的人，你让陈儿过来见我。是王爷。这么说，你们亲眼看到荣哥给砍死了？不可思议的是，我和凤姐姐回来查看现场的时候，不仅没有看到荣哥的尸体，甚至没有一点血迹。姐姐，那你一定给吓坏了。哎，天哪，怎么会是这个样子啊？薛姑娘，你这么说，倒不像是看到一场谋杀，更像是看到一出大戏。啊，回头想一想，就跟看戏一模一样。哎呦，哪有这么演戏的呀？不在戏台子上演，跑到大路上演。若要是真的是演戏，那我觉得背后编戏的那个人，真是好有想法。起初我也不明白，可是后来我就懂了，编排这出戏的人就是想告诉我和凤姐姐，别再找荣哥了，他已经死了。我和凤姐姐确实也是亲眼看到荣哥已经死了。可是，让此人没想到的是，这戏里有个漏洞。什么漏洞？姐姐快说。我和凤姐姐目睹了这杀人的场面，按理说应该必死无疑，而这杀人者一律武功高强，他们要想追杀我和凤姐姐，我们怎么可能跑得掉呢？若他们是在演戏，肯定就不会真的杀人了。可是，即使让我们看出了演戏，这戏也就演得失败了。贝勒爷，您说是不是？薛姑娘是问我吗？其实啊，我就想请贝勒爷帮着分析一下，在这郑家庄的地界，敢演这种戏文的有哪家戏班子？有能力上演这本大戏的又是哪个财大气粗的东家？其实演出这出戏的目的，就是想让我们不要再追查荣哥的下落。这是不是就说，编排这出戏的人恰好就是荣哥下落的知情者，或者说，荣哥就是被此人藏匿起来的。了不得，了不得，薛姑娘真的是了不得。幸亏啊，这出戏不是我编排的，要不然薛姑娘的话句句都像锥子，能把人身上刺出血来。哎呦，我哪敢刺贝勒爷呀？我那霞妹子还
还不心疼死了？哎呀，薛姐姐，你真是的，说着说着又没正经的了。可薛姑娘，既是问到我了，那我就得正正经经的应着。这一呢，戏文呢是在我郑家庄上演的，我即使知道了，便责无旁贷，我一定会追查此事，回头给薛姑娘一个交代。二一个，荣哥绝对不是我李亲王府藏匿起来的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藏匿他需要有理由，这个理由你们可以想得到，就是贪图他手上的那笔李家罪产。可本王府不缺钱，更不会贪图这笔钱，因为不管说这笔钱它到底是不是干净的，这笔钱原本的出处是在李家。李家是哪儿？李家那是我们家霞儿的娘家。你们想想，这样的钱，本王府会据为己有吗？有道理，定然就是贝勒爷说的那样的。刺杀贾荣哥的戏，不会是李王府上演的。这藏匿真荣哥的事呢，李王府他绝不会做。这个啊，我可以担保。秦二爷，你担保什么？这李王府的事情，难道还要秦二爷来担保吗？啊，贝勒爷，我信您。那好，来，咱们干了这盏。哼。两件事都让小爷给遮掩过去了。奴才真没想到，这小爷撒起谎来真是脸不变色心不跳，那话说的叫圆乎，根本抓不住把柄。他也该吃完了嘛。差不多了，奴才已经吩咐膳房的主管，告诉小爷您找他。好，回头你带着人到郑家庄猎场周围转转，选块隐秘的地界。大炮咱们有了，可要练出个炮阵来，是那还得下功夫啊。对对对，阿玛，您叫我？是啊，就等你吃饱了喝足了，咱爷俩聊聊天。来，啊，是。哎，你去忙吧。是，王爷。晨儿，坐吧。哎，刚才你去善本书房了？啊，是。阿玛，这个你也知道啊。刚才管家看见轩儿去善本书房给你取书，后来又看到你也去了善本书房，他觉得奇怪，就告诉了我。这个大管家真的是多事。坐下跟阿玛说话。阿玛您是知道的，书房平时给儿子留的都是很珍惜的善本书，所以我都是让侧福进去取。今天早些时候，儿子是在路上遇到了王善本，他跟我说有一套书到了，儿子就说呀，过一会儿我就去取。儿子没想到，他呀又见到了梅轩，也跟他说有一套书到了。梅轩哪知道儿子会去取书啊？日常也都是他帮着儿子去取嘛。就这么着，梅轩先去了，儿子紧跟着也去了，这就撞上了。可赵家又来人，儿子答应他们请他们吃肉，就先急着回府了。那套书倒是梅轩给带回来了。好了，这件事就到这儿了，我知道就行了。阿玛今日其实要跟你说的是，咱们要做的那件大事就要开始了。是。阿玛是说宫里那件事吗？其实阿玛就等着红衣火炮到手，因为宫里的事一旦做起来，事情往哪边发展会有很大的变数。阿玛怕皇上那边出尔反尔。这正是阿玛我迟迟未曾动手的原因。阿玛必得有万无一失的把握，才能走出这步狠棋，不然到后头必成死局。现在好了，红衣火炮到手了，这批火炮
至少能装备一个火炮营。这样的话，阿玛做什么都不怕了。刚才我已经跟管家说了，在猎场那边弄出个地界来，严加训练这个火炮营。等训练的有眉目了，宫里头那步棋也就该走了。阿玛，儿子请命。你请什么命啊？儿子知道，阿玛在宫里安插了一颗钉子，可迟迟没有动静，是不是这颗钉子生锈了？所以儿子请阿玛准许儿子到宫里面去督导他，好尽快完成阿玛的宏愿。你为什么想亲自做这件事？我是阿玛的儿子，这件大事，我以为只有儿子去做，才最为稳妥。很危险，儿子不怕。刚才我说了，这件事到今天还没有做，就是因为时机还不到。时机何时会到？这我刚才也说了。等咱们的红衣火炮营训练好了，那就是时机到了。阿玛，即便如此，儿子仍请阿玛应允儿子的请求，到宫里面去，跟阿玛派遣的人一起完成这件大事。你真这么想做这件事？儿子只是觉得，这么大的事情却假手他人，日后阿玛就是当上了皇帝，儿子也会觉得脸上无光。